快船和湖人谁是休赛期最大的赢家？快船这边交易得到科林斯，签约大洛、比尔、保罗；湖人这边签约拉拉维亚、埃顿、斯马特。这个夏天洛杉矶双雄可以说是杀疯了。那么究竟谁的操作更胜一筹？二哥认为还得是洛杉矶快船，因为快船的补强带有明确的目的性。收获科林斯，可算是弥补了球队最大的短板4号位。签约大洛是给主巴斯找到了最好的替补中锋，得到比尔是对鲍威尔离开的弥补，甚至在二哥看来，这是同类型球员的一种升级。两个人同样是32岁，但是真实实力比尔要强很多。鲍威尔上赛季打出了生涯最佳表现，那是因为有哈登的传球带动。比尔当年自己在华盛顿单干都是联盟副得分王，职业生涯得分，鲍威尔不过13.2分，比尔生涯场均21.5分。上赛季有了哈登的传球带动，我看好比尔的场均得分上升到24分之近了，甚至不排除有更高的可能。这签约保罗只是给哈登找了一个备胎，同时给球队的第二阵容找了一个大脑。尽管现在还没有正式签约，但我认为保罗唯一的去处就是快船，这就是洛杉矶快船的补强。一句话，武装到了牙齿，并且每一步都是计算好的，每一步都是极其明显的针对性补强。而洛杉矶湖人佩林卡虽然号称买断市场的 GOAT， 但整体操作随时走到哪儿说哪儿，拉拉维亚跳数的，这传给二哥也差不到哪儿去。同样是500万，怎么跟比尔比？埃顿如果场均打30分钟，那效果可能优于大洛，毕竟他更年轻。但如果场均打20分钟，我还是认为洛佩兹更强，而且洛佩兹是一个3分球和护框双精的中锋，球场兼容性更胜埃顿。至于斯马特这个签约算是湖人针对性的补强，但廉颇老矣，究竟还能吃几碗也很难说。所以综合对比来看，快船毫无疑问是休赛期最大的赢家。不过现在有个时钟可以让时间快进，二哥将直接快进到下赛季季后赛。今年快船实在是太冤了，被裁判针对的过于惨烈。但是现在的阵容，二哥认为裁判也救不了掘金，哪怕他们清除了2个内鬼。